我终于明白，安心本身就是一种显化。这个理解来得很慢，不是在我得到什么的时候，而是在我终于不再那么害怕失去的时候。以前的我，总以为显化一定要有明确的结果，一个被看见的成功，一段被确认的关系，一个足以证明我没有白走这一趟的答案。于是我把所有期待都投向未来，却让现在的自己一直处在等待与不安之中。那样的状态其实很累。表面上我在努力对齐，努力相信，但内心深处始终有一个声音在问：如果没有实现，那我是不是又错了？直到有一天，我什么都还没得到，却突然感觉到一种安定，不是因为事情变好了，而是因为我不再一直预演最坏的结果。那一刻我才发现，安心并不是事情完成后的奖励，而是一种当下的状态。当我开始安心，不是世界突然变得完美，而是我的心不再处于防备。心理学里说，当神经系统从警戒模式退出，人才能真正接收外界的讯息。而我第一次明白，原来显化不是向外抓取，而是向内松开。安心的时候，我不再急着验证，不再反复检查，不再用焦虑催促宇宙，我只是待在此刻，呼吸变得完整，身体变得柔软，心不再一直往未来奔跑。那样的状态很安静，却有一种深层的力量。因为在安心里，我不再传递匮乏，我不再对世界说我缺一点什么，我差一点什么，我必须快点被填满，而是无声地告诉他，此刻的我是可以被承载的。我开始发现，在安心里做出的选择比任何勉强的努力都更准确。我不再急着抓住不适合的，也不再害怕错过真正属于我的。不是因为我变得冷静，而是因为我不再恐慌。安心让我站稳，而站稳本身就是一种频率的改变。我才慢慢看懂，那些真正重要的转变往往不是从我要得到开始，而是从我愿意安住开始。当我安心，世界好像也松了一口气，事情不再需要被逼迫，关系不再需要被证明，连时间都不再显得那么敌对。我没有立刻得到答案，却不再那么需要答案。我没有立刻抵达，却不再怀疑方向。那一刻我才明白，安心不是放弃显化，而是走在显化最核心的位置上。因为当内在稳定，外在才有空间靠近。当我不再用不安去交换结果，结果反而有了入口。所以我终于懂了，安心不是被动，也不是逃避，它是一种深层的允许。允许此刻是完整的，允许自己不需要马上变成别的样子，允许人生有自己的节奏。而在这样的允许里，显化不是被追来的，而是自然发生的。我终于明白，安心本身就是一种显化。原来安心是最稳定的显化状态。这个体会不是在我显化成功的时候出现的，而是在我什么都还没确定，却不再那么慌的时候。以前的我
很努力让自己保持正向，努力对齐，努力相信，努力不怀疑。表面看起来很用心，但内在其实一直在用力撑着。我以为那叫信念，后来才发现，那是一种隐形的紧张。因为我一边告诉自己要相信，一边却害怕如果没有实现，是不是就代表我不够好，或是我哪里做错了？在那样的状态里，显化变成了一场考试，而我一直在等成绩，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不想再检查了，不想再对照时间表，不想再反复问自己怎么还没来，不想再把每一个感受都拿来判断结果会不会发生。那一刻，我只是静静地坐着，却感觉到一种久违的安定，不是因为我已经得到，而是因为我不再一直预设失去。那时我才真正懂得，安心不是没有愿望，而是愿望不再绑架当下。当内在安心，神经系统慢慢回到稳定，心不再处于等待警报的状态。在那样的状态里，我开始看见机会，而不是一直盯着缺口。我开始做出选择，不是因为害怕错过，而是因为它真的适合。这样的状态比任何短暂的高昂都更持久，因为安心不会一下子耗尽，它像是一种内在的地基，让所有显化都有地方站立。我才明白，显化最怕的不是怀疑，而是长期的不安。不安会让人一直调整，一直怀疑，一直想要加速，而安心让一切有时间成熟。当我不再用焦虑驱动信念，信念反而变得稳固。当我不再把未来当成救命锁，当下开始变得完整。那种完整，不是什么都好了，而是我不再站在缺乏的位置上。我不再对世界说，我还不够，我需要快一点，而是安静地站在此刻，让生命自己往前。在这样的状态里，显化不需要被提醒，它会自然运作，因为我的内在已经不再干扰。我终于懂了，安心不是显化的结果，而是显化最稳定、最持久的状态。当我待在安心里，不是什么都不做，而是每一个行动都不再出自恐慌，而命运正是在这样的稳定之中，慢慢的走向我。原来安心下来，事情就会动起来。这个领悟并不是在我拼命推进的时候出现的，而是在我终于停下来，承认自己其实很慌的那一刻。以前的我总以为只要不动，事情就会卡住，只要一松懈，人生就会停摆。于是我不停思考，不停修正，不停为还没发生的结果预备焦虑。表面看起来我很努力，但内在其实一直处于警戒。那样的状态不是前进，而是一种无形的踩刹车。因为当内心很慌，身体会不自觉地收缩，视野变窄，判断也变得僵硬。我以为我在推动事情，实际上我是在对抗不确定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放下了，不是放弃，而是不再用恐惧催促。那一刻，我什么都没多做，
却突然感觉到一种松动。安心不是什么戏剧性的转折，它很安静，却很真实。当我开始安心，神经系统慢慢从防备中退出，大脑不再急着找问题。就在那样的状态里，事情开始动了，不是同时全部改变，而是一点一点，像是原本卡住的齿轮重新对齐。我开始看见选项，而不是只看到压力。我开始行动，不是因为害怕落后，而是因为此刻刚好。那些迟迟没有答案的事，在我没有再紧盯的时候，悄悄往前了一步。我才明白，很多停滞，不是因为缺少努力，而是因为缺少安心。安心不是被动，而是一种内在允许。允许事情有自己的节奏，允许自己不需要一直用力证明。当我安心下来，我不再散发匮乏，我不再对世界说我还不够，我差一点，而是用一种稳定的状态站在当下。这样的状态本身就是一种行动，因为它让我不再干扰，而事情也因此有了空间运作。我开始相信，真正的推进有时不是再多一点力气，而是少一点内在阻力。当我安心下来，行动变得清楚，选择变得简单，关系变得顺畅，不是因为世界突然改变，而是因为我不再与它对抗。我终于懂了，事情之所以动不起来，不是因为时机未到，而是因为我还在紧抓。当我愿意松手，愿意相信此刻是被承载的，事情就会在我看不见的地方开始运转。原来安心下来，不是停下来，而是让生命有机会往前走。原来放松才是最深的对齐。这个理解不是在我终于做对了什么的时候出现，而是在我什么都没再撑的那一刻。过去的我一直以为对齐是一种状态，要专注，要清楚，要稳定，要时时提醒自己不要偏离。于是我很努力，努力觉察，努力调整，努力让自己待在对的位置上。但那样的努力其实带着一种细微的紧，身体是紧的，呼吸是浅的，心是随时准备修正自己的。我以为那叫自觉，后来才发现，那其实是一种不敢放手。因为我不相信，在我什么都不控制的时候，生命依然知道该往哪里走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累了，不是对世界失望，而是对那个一直撑着的自己感到心疼。我第一次没有在调整状态，没有在检查自己有没有偏掉，只是静静地坐着，让呼吸自己发生。就在那样毫不费力的片刻里，我感觉到一种久违的完整，不是高昂的，不是清晰到发光的，而是一种很深很稳的安静。那一刻我才明白，对齐不是用力拉回来的，而是在放松时自然回到的。当我不再试图修正每一个念头，念头反而慢慢归位。当我不再逼自己保持正确的状态，内在反而一致起来。放松不是松散，而是不再对抗，不对抗情绪，
不对抗节奏，不对抗此刻的自己。而正是在没有对抗的状态里，生命的方向感开始清楚。我开始感觉到，很多原本卡住的事情，不是因为我不够努力，而是因为我太用力的想要对。那种用力，让我一直站在自己外面，用检视的眼光看着人生。而当我放松下来，我终于回到里面，回到感受，回到身体，回到那个不需要一直证明的自己。在那样的状态里，选择变得自然，行动不再分裂，连等待都不再带着焦躁。我才懂，最深的对齐，不是时时刻刻知道答案，而是就算不知道，内在也不慌。不是因为一切都准备好了，而是因为我不再拉扯自己离开当下。放松让我站稳，而站稳本身就是一种对齐，不需要调整，不需要确认，不需要反复检查，只是如实的存在，如实的呼吸，如实的活着。那一刻我终于明白，原来放松不是偏离道路，而是回到最中心的位置。而生命也正是在我这样回到中心的时候，自然的带着我往前。我终于明白，安心就是最好的方向。这不是一个突然的觉悟，而是一段很长时间的累积。在我一次又一次走错、怀疑，又重新站回来之后，慢慢浮现的答案。以前的我总是在找方向，找一条不会后悔的路，找一个能够证明我没选错的未来，找一个让我终于可以放松的终点。我以为方向一定要明确，一定要看得见，最好还能被别人认可。于是我不停比较，不停推演，不停问自己，如果走这条路，会不会错过更好的那一条？那样的寻找其实很消耗，因为每一个选择都伴随着焦虑，每一次前进都带着不确定的重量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问了自己一个不同的问题，不是这条路对不对，而是走在这里，我安不安心？那个问题一出现，很多答案立刻变得清楚。有些看起来很合理的选择，却让我内心紧缩；有些没有被期待的方向，反而让我呼吸顺了。我才第一次理解，安心不是结果，而是一种指引。当我不再只用头脑计算，而是让身体与情绪也参与决定，方向忽然有了温度。安心不是完全没有恐惧，而是恐惧不再主导。它让我在不确定里依然能站稳，依然能前进。我开始发现，那些让我焦躁，需要一直说服自己的路，往往不是最适合我的。而那些一开始看起来模糊，却让心慢慢安定的选择，反而带我走得更远。安心是一种很诚实的回馈，它不吵闹，不急着给答案，却会在你愿意停下来听的时候，轻轻告诉你，这里可以。我也慢慢懂得，方向不是用来逃离不安的，而是用来承载不安的。当我走在让我安心的方向上，即使事情还没完成，即使结果还不明朗，
我也不再那么怀疑自己，因为我知道，我没有离开自己。那种感觉，比任何外在的保证都可靠。我终于放下了一定要马上确定的焦虑，开始允许路线随着我成长而调整。安心不是停下来，而是走在不需要一直证明的地方。它让我在选择里保留柔软，在行动里保留呼吸，在等待里保留信任。所以我终于明白，方向不一定要最快，不一定要最亮眼，但一定要让心站得住。因为只要我还在安心里，就算绕路，就算慢一点，我也没有迷失。安心不是目的地，却是我每一步都能依靠的方向。你此刻的安住，正在改写结局。这句话一开始听起来，或许很轻，轻到不像是在改变什么。毕竟我们被教会的，总是要做点什么，要推进，要努力，要修正，好像只要一停下来，结局就会被决定。可我是在某一个什么都没有完成的时刻，才慢慢懂得，真正改变走向的，不是我做了多少，而是我此刻站在哪里。那段时间，事情还没有好转，答案也没有出现，未来依然模糊，但我突然不再那么慌了。不是因为我想通了，而是因为我不再一直预演最坏的结果。我坐在原地，没有急着往前，也没有退回过去，只是让呼吸慢慢落下来。就在那样的安住里，我第一次感觉到，原来我不需要马上离开现在，才能保护自己。我们常常以为，结局是由行动堆叠而成的，却忽略了每一个行动背后的状态，其实早就决定了方向。当我慌乱，我做出的选择，都带着补偿与逃离。当我急切，我走的路，总是弯向证明与比较。而当我安住，什么都没有立刻改变，却有什么悄悄转向了。我的身体不再收缩，我的视野开始变宽，我不再只看到威胁，也开始看见支持。这不是正向思考，而是一种神经系统的转换。当内在不再处于警戒，大脑才会停止反复搜寻危险，而开始辨识可能。于是结局就在这样的状态改变中，慢慢被改写。不是因为我控制了未来，而是因为我不再被恐惧牵着走。安住不是什么都不做，而是不再让焦虑替你做决定。在安住里，我没有更聪明，却更诚实。我开始听见哪些事是真的适合我，哪些只是因为害怕而抓紧。我开始放下那些需要我一直撑着的选择，而靠近那些即使慢，却让心安静的方向。你可能会以为，这样的改变太小，不足以影响结局。但其实，结局从来不是某一天突然翻转的，它是在每一个当下，被一点一点带往那里的。你此刻的安住，让你不再提前耗尽自己。你此刻的安住，让你不再用错误的方式努力。你此刻的安住，正在为未来保留空间，而空间正是新的可能得以进入的地方。
你不需要现在就知道结局会长成什么样子，你只需要知道，当你站在安住里，你已经不在旧的轨道上了。那条轨道曾经通往焦虑，通往匮乏，通往不断自我怀疑的结局，而你此刻选择停下来，不是退却，而是转向一个不再需要用恐惧推动的未来。所以请不要小看这个瞬间，当你愿意安住，愿意与此刻同在，愿意不急着逃离不确定，你已经在改写故事的走向。结局不是被追来的，而是被这样的状态慢慢迎来的。你此刻的安住不只是休息，它是一个选择，也是一个新的开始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